今天是中日邦交正常化50周年的纪念日。习近平主席、李克强总理分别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互致贺电。两国领导人积极评价50年前中日实现邦交正常化的重大历史意义和50年来双边关系发展成就，为两国关系未来发展作出展望、指明方向。 在即将开启下一个50年的征程之际，中日应以两国领导人重要共识为指引，恪守中日四个政治文件确立的各项原则，重温建交初心，致力和平友好，顺应潮流大势，拓展互利合作，管控矛盾分歧，共同致力于构建契合新时代要求的中日关系。 你提到的这个民调是在少数发达国家当中进行的，不能代表占世界人口近90%的广大发展中国家的意见。这恰恰表明一些西方媒体长期带着灰黑滤镜报道中国，严重误导和扭曲民众认识。我要告诉大家的是，习近平主席是深受14亿中国人民拥护。 在国际社会享有崇高威望的领导人。